根据媒体的报告，在美军空中驻扎的冲绳军事基地里的 F-22 战机在进入东海的时候就紧急的撤离了。据说 F-22 战机人员紧急撤离的原因是因为中国在反隐身雷达上得到了很大的突破，所以那很有可能就是被中国在东海附近部署的反隐身雷达发现了其的身影，于是美军飞行员可能日后就再也不敢靠近中国了。自从日本在买来 F-35 并且开始服役了以后，东海和西太地区呢也分别进入了五代机的时代，在东海附近中国的国防能力也是要增加的，像中国的歼-20、日本的 F-35 以及美国的 F-22 都是很有可能进行着对决。所以如果想要在东海附近维护着安全的话，那么就需要反隐身雷达了。我国早在南京博览会上就已经爆出很多反隐身雷达了，这一次公布了这款而且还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反隐身雷达的，是一款被动雷达，也就是说是靠着放出的电磁波信号接收回波来探测敌人的方位的，这样可以是很容易被隐身战机发现。这种反隐身技术呢也只有我国一家有了，可以说我国在反隐身雷达技术上已经是领先全球的。